早上乌云密布啊，我们这里也下雨了。你看那边，哎呀，黑乎乎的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春科乡村养猪。今天我们这里挺凉快的，天阴的特别重。昨天晚上已经下了几个小时了，等一下还有今天一天还有大雨、暴雨，预报的是这样的，但是不知道它会不会来。盼来了雨，盼来了久违的雨。看我们现在这里已经6点了，现在天越来越黑了。好久没有这样的阵仗了，真的是太凉快了，哎，凉丝丝的，真舒服。现在开始喂猪。刚才把这几圈弱猪给喂了一下，下大了，这一阵儿又要下大。这一次下雨，我那个房间提前布置了一下，然后把房顶给修了一下，还把我屋里面那个用塑料那个花雨布给遮了一下。这一次漏水比较少。昨天晚上下了后半夜在下雨，我就安心的在睡觉，因为它漏的比较少。这大雨还要持续2个小时，这一次一定会下够的。我们这里也终于下雨了，好雨啊！今年又是丰收年，我们的玉米还没有长1尺高，都已经浇了3水了。这一次下雨可以顶很长时间，不用再浇地了。农民种地真的不容易，有时候不能靠天吃饭。靠天吃饭的话，收成少。我以为这样可以做到万无一失。我昨天还爬到房顶上去钉，把屋里面还弄了，然后这个床上还搭了一个塑料纸，但是被子还是湿溜溜的。看这被子，哎呀，湿这么一大片，都能拧下来水。看这边也是。这个印子，像不像尿床了？尿的真大呀！这个在这边都是湿的。哎呀，昨天我还把它给晒了一下，我就想害怕今天下雨它会潮，然后晒得干干的、热热的，今天又湿了。哎呀，还在滴，看那铺地啊。这底下也湿了，哎呀，这湿了这是咋睡觉嘞？这弄的啥？只有睡这头了，只有躺在这头睡了。气人不？那水，我刚才倒的水，这又满了。还是漏啊，漏的上面钉了也没有用。盼雨盼了，怕它不来，又怕它乱来。我说话的时候人都动动，
动动，让我知道能活着嘞。那要是不动，我都该过去了。有的都躺在那里，有的都那个姿势卧的都不对，哎，一动不动的，你这吓人。有时候你一说话，他耳朵啪动一下子，好，没事。只要你们能吃能喝，我就不担心了。天天一来都担心，心里面七上八下的。哎，来睡觉嘞！你搁咋睡的？是，来睡觉嘞！起来啦！起不来了，起不来了。你起来呀，起来呀啊！这样睡的可得劲是吧？啊，起来呀，起来！你个笨蛋！雨过天晴。